那我们会试一下这个动作，看是怎么样在空中拿这个比较合适。好，那头发是不是整个让它？等一下我们会让它这样子。我们等一下是让它吹一下，看一下感觉。好，我们现在就因为是躺着嘛，所以要往从上往下拍。然后那个摄影师现在超喘，因为他在猫岛上面，超胆小。刚上去是差点吓死。对，刚上去差已经吓死了。他们现在好像克服了一下下那个熟悉了一下下，好像可以待在上面。摄影师不讲话。摄影师不讲话。对，他们旁边抓得紧紧的，但应该其实上面。好了，你说话真安全也不是很安全。没有，是开因为很简陋。对啊，很简陋，但是它其实应该承重的蛮 OK 的。拍摄之前啊，我有先喝了一口而已，因为我还要开车。印象中就是喝起来还不错，比想象中的好。因为就想说这不是真正的啤酒什么，但是喝起来还不错。等一下，因为我们厂商有给我们好几箱嘛，然后所以到时候中秋的时候可以烤肉，大家可以来喝一下。还不错，蛮好喝的。听说他们之后包装都会换成那个，现在类似这种立体派，那打毕卡索的风格是吗？立体派吧。我们等一下要拍一个烟火景，但我们是要去贝尔，但是我们是要拍烟火景，然后灯光会做一些变化。很多时候我都想说，这些 LED 灯就是搞一些特效有没有的，真的是有什么屁用？还真的有用，就有时候还是会用到啊。就是像等一下，就是会不同的 LED 灯，它就会有不同的闪烁效果，然后也可以变不同的颜色，再合成啊，就是可以增加一些真实的细腻程度这样子。可以讲一下这个他们现在在干嘛？他们现在在这个尺吗？对。他们正在做 CMOS， 就是镜头到被摄物的距离的两个，就是对焦。哦，简单来说就是对焦，是吧？就是准确的对焦。哦，想太多了。对啊，为什么要用皮尺？因为皮尺可能比较准嘛。然后电影镜头上面都会有一个明确的那个尺标，对吧？用尺，然后来对，都会有一个地方让你卡，让你扣着用，在哪里？哦，这里。啊，应该是专业摄影师才有吧？